湿疹，异位性皮肤炎，皮肤痒发作好难受。食衣住行这样做改善。每到换季，皮肤就反复发痒，但是许多人都搞不清楚什么是湿疹，什么是异位性皮肤炎。甚至近来网络流传湿疹等于异位性皮肤炎的说法，到底该如何分辨？想要改善湿疹，异位性皮肤炎不是该怎么做？就让专业皮肤科医师来为我们解说。湿疹，异位性皮肤炎，皮肤科医师讲解。皮肤科医师赵昭明表示，其实湿疹 eczema 一词在皮肤科中指的是皮肤出现续发性皮疹、前燥、瘙痒、红肿、脱皮、起水泡等症状的统称。因此，日常生活中常见的皮肤问包括异位性皮肤炎、接触性皮肤炎、富贵手、汗疱疹都可能括在湿疹分类底下。但值得注意的是，虽然异位性皮肤炎、富贵手、汗疱疹、接触性皮肤炎都可以称作湿疹，可是反过来说，湿疹只是以上皮肤疾病的统称，所以民众不能直接把湿疹就等同于异位性皮肤炎或汗疱疹、富贵手等病症画上等号。针对造成皮肤瘙痒、不适的确切原因、类型以及治疗方式，还是需要皮肤科医师进一步诊断较有保障。异位性皮肤炎不止瘙痒难耐，更会影响外观，常让病友身心俱疲。至于面对难缠的异位性皮肤炎问题，民众到底该如何改善呢？赵昭明医师指出，从临床角度来看，相对于上述提到的汗疱疹、富贵手等湿疹问题，由于异位性皮肤炎的成因多与人体免疫失调导致皮肤屏障保护力较一般人弱有关，因此在治疗处理上确实会比较棘手一些。而异位性皮肤炎根据病灶面积大小又可分为轻度、中重度的不同。一般来说，测量方式为病灶大小为一个手掌的面积，约占体表 1%。轻度，病灶面积占体表 30% 以下。中度、重度，病灶面积占体表 30% 以上。对于轻度患者来说，可能在病症发作时还稍能忍受。
但如果迈入中重度病程者，除了需忍受皮肤红肿、发痒等难忍的生理症状、睡眠品质不佳问题外，往往更被迫承受外貌上的影响，也因此常让病友感到身心俱疲，使其在社交、生活上碰壁或退缩。改善异位性皮肤炎，除了正确用药，专家教你从十一柱行有效舒缓。有效治疗改善异位性皮肤炎非常重要。赵昭明医师强调，除了建议疑似有异位性皮肤炎困扰的患者积极就医，按照医嘱涂抹服用抗组织胺或含轻度类固醇的药物来辅助舒缓外，不妨从日常生活助手一起改善。赵昭明医师也提到，其实异位性皮肤炎的成因又可分为先天与后天二大因素。先天原因可能和遗传体质有关，这类患者多半从小有气喘、各种过敏问题，且从小皮肤状况就不好。而后天因素则和天气、季节交换、压力、环境变化、睡眠品质有密不可分的关系。虽然先天体质因素难以逆转，但民众仍可以透过调整日常生活饮食、作息，从十一柱行全方位入手改善，减少后天致病因素，自然能有效缓解、降低异位性皮肤炎的发作频率。十、少吃辛辣、刺激、含糖量高以及经油炸料理的食物。另外，致敏性高的虾、蟹等甲壳类海鲜也要少碰。一、穿贮醇棉衣物，减少皮肤和衣料摩擦的机会，同时避免穿贮紧身衣裤，维持肌肤通风，以防止皮肤因处于闷热、潮湿状态而出现不适。注：落实居家环境清洁，除了空屋警报时少开窗、开空气清净机。也建议敏感族群最好每二周到一个月定时清洗、更换床单、被套、枕头套等寝具，且以50度以上温度洗涤、曝晒，以减少尘螨滋生的机会。行，外出时更要留意有无空污、下午 2.5 超标问题，建议适时佩戴口罩、穿贮长袖衣物，且养成出外返家后立刻洗澡或更换衣物的习惯，来减少空污影响。还有要加强防晒，以避免紫外线、高温加剧皮肤不适。皮肤科医师小丁宁。最后，赵昭明医师也提醒，除了以上原因外，心理、情绪因素也是民众看不见的致敏原因之一。
建议大家要适度舒压，远离压力源，都有助于降低异位性皮肤炎等过敏症状的发生。